Thank you.
宜人饲养的北京鸭种，25至28天的幼鸭。它取名字的是苏轼的《春江南景》这首诗。那让我在这边问个名师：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桃花潭底无鸭子，正是好景遇上时。它是取自我们第二句“春江水暖鸭先知”这一句的由来。那待会下路的时候，贵宾先帮我享用中间六块的部位，这点软骨都可以食用的。主要是吃皮脆与肉嫩的部位。那待会第一口先帮我享用原味，再来搭配我们旁边椒盐牛肉，享用。